OK，大家好哈，我们今天从第二课开始学哦。这一课啊，我们主要研究的就是 graphing linear 咯，linear 就是直线的行动，OK，直线的行动。如果是弧线啊，这个叫什么弧线呢？棱弓呢？棱弓就不算咯，graph 跟棱弓就在 form six 才会学到的，OK，form six 才会学到那个弧线呢。那在这里呢，我们的研究对象是这几个。虽然这边有 list down Java，但是 Java 就比较少用了。其实我们比较专注的是在 quantity vector，就是 Sasan、Harajuku 跟 Fujitan。所以这边呢，我们有 Sasan 等于它的 symbol 啊，Sasan 的 symbol 是 S 啊，你们可以装订在你们的课本哦，或者是先装订这来，然后你就可以过后再抄进你们的笔记本。Fujitan 呢，英文叫做 acceleration，所以它的 symbol 是 A。还有就是 Harajuku velocity，它 symbol 是 B 咯，至于这两个哦，它是 scalar quantity 的，你们会分吗？scalar 跟那个 vector，第一课有教哦，第一课 scalar 呢只是在意 magnitude 不了，然后 vector 呢，我们在意 magnitude 再加它的 r 吧，所以每当我们回答 vector 的问题的时候啊，我们一定要比如说我做一个计算，计算出来呢，我们比如说放 ms 减 e 20，这个是你的。这个是叫做 magnitude，这个叫做 unit。OK，除了有 magnitude，除了有 unit，我们还要加一个 r 给那个 vector 咯。OK，然后这里呢，它的 speed 啊，speed 跟好啦，就是 share 同一个 symbol 的，都是用 v。OK，都是用 v。然后至于 distance 呢，加啦呢就用 d 咯，distance。Agun，OK，这里呢有一个词叫做 Agun。Agun 呢，我们也要明白，在我们读问题的时候呢。读问题的时候，如果我们遇到这几个字，也是代表 Pergun 的意思。Object itu dalam keadaan rehat, object itu dalam keadaan static, tidak bergerak, 或者是 sudah berhenti，这些通通的字眼呢，都是代表 Pergun 的意思哦。静止，很好，静止的意思 Pergun。然后英文叫做 stationary 啦。OK，来到这边，Java 跟 Scala 的分别哈。Java 刚才我们说了嘛，是 Scala quantity，然后 Scala 是 Vector quantity。我这里建议大家把它写成它的加多一个字啊，加 jumlah 在前面，因为这个是它定义来的。有时候啊，但是如果会出这样子的问题啊，berikan definisi bagi jarak，berikan definisi bagi sasaran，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写这样子的东西。如果要更加容易辨认呢，我就建议大家写一个 jumlah 在这边咯。它的意思是说，jumlah lintasan yang dilalui oleh pergerakan suatu objek，总和啦，总和。等一下我们看它的区别。看一些例子，至于 Scala 的话呢，它只在意前后，它只在意 starting point 跟 ending point，而且呢，它会需要配上一个 array，需要配上一个 array。所以我在这边讲说，我们回答 vector quantity 的时候啊，我们的搅拌呢一定要附上方向。OK，刚才我们看的是 Pergun 的嘛？这里啊，它也要让我们知道，所以刚才我们已经知道第一个东西叫做 Pergun 嘛。Pergun 的话啊，就是讲它没有移动，没有移动的话啊，就是讲它的拉珠或者是它的哈珠等于零哦。那有另外一种情况呢，就是 mala 的意思呢，跟 the dark 的意思一样，the dark 或者是 seragam 或者是 dauban，就是固定。比如说你的家长开车在路上。永远从一个地方开到另外一个地方都保持70 km per hour。如果他由始至终在那个路程当中只是保持这样子的速度呢，这个叫做哈拉就斯拉干，或者是哈拉就马拉，或者是哈拉就的大，都可以。那如果一个人他在马路上开车啊，他爽爽踩油，爽爽踏 brake，那么他就有时候快，有时候慢，对不对？这个叫做哈拉就打斯拉干，因为哈拉就打斯拉干呢。我们就会产生 Fujitan 或者是 Nya Fujitan。Fujitan 就是加速的意思，加速。然后 Nya Fujitan 是减速，Fujitan 就是越来越快了啊，Fujitan 就是越来越快，Nya Fujitan 就是越来越慢。所以如果他驾车啊，很怎样讲，没有规律的，他就会有产生 Fujitan 的情况。OK，我们有同学问哦，Nya Fujitan。有一个 negative 的，对吗？通常啊，通常我讲通常不来，通常
分就当等于 positive， 我们就当做它是加速。如果它出现是 negative， 我们就讲它是压本就当哦。所以你的回啊，你的问题是正确的，就是说当一般上啊，一般上当你的本就当有 negative 的你来的时候啊，它就是压本就当。但是也有例外的情况，也有例外的情况，因为我们的路啊，我们的路有分为正向的路 positive 的方向以及 negative 的方向，这个我过后再让你们更加详细知道什么时候 A negative 不一定代表你要回主单、okay? 所以普遍上的认知、啊、普遍上的认知我们可以把它当做东西越来越快它就 positive， 东西越来越慢它就 negative，但是也不是绝对的，明白吗？也不是绝对的，会有一些特殊状况，这个我们过后再谈。我的脑袋里面有一页来，这里啊是一个，我只讲重点了，我只讲重点。好了，就是来干嘛？就是说，由始至终都保持一样快。比如说这个是，他用一秒钟就走二十米的，一秒钟啊，零到一就是一秒嘛，那一秒钟他走二十米的，这是第一次，第一个路段，第二个路段。他也是用一秒钟走二十，第三个路段也是用一秒钟走二十，所以我们讲啊，他的这个速度，他的拉住或者是他哈拉住啊，他的哈拉住就是二十除一咯，二十米的达拉玛莎沙杜沙，他可以接，他可以行驶啊，就是二十米的用一秒钟，所以我们的，如果你要讲他是拉住的话，你就只是写说哦拉住等于。二十米的十三，如果你要讲它是哈拉珠的话呢，也就是讲哦，哈拉珠等于二十 ms 减一戈嘎难 ，OK， 因为记得哦，哈拉珠是有在意它的方向的，至于拉珠呢是不在意方向的，你只是写一个 magnitude 跟写一个 unit 给它就足够了。但是呢，如果你要表达的是哈拉珠呢，你就要有 magnitude， 有 unit， 又有 other，OK、okay?。然后这边呢，我给大家 highlight 一个嘎嘎这个字，它的意思是说，你看呢，这里这辆蓝色的车，它的速度越来越快了。前面第一秒啊，前面第一秒它只走二十米的，后面在另外一个一秒钟，它就走了三十米的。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它有分就蛋，它有加速，有加速的语句啊，我们也可以写成说。好了，就养生嘛，根本当吧啊，速度越来越增加。格拉那嘎达嘎达布鲁潘斯沙兰斯嘛，根本当吧，这个字很重要哦。嘎达布鲁潘斯沙兰，怎么这样重要啊？我这里有写注明给大家看，因为它我们可以顺便学这个嘎达的用法，我们可以顺便学起来这个嘎达的用法怎么用呢？改次你看到任何鲁木塞，改次你看到任何鲁木塞，只要它下面是有一个 T 的哎。Rumus 的下面有一个 T 的，我们都可以用这个字来讲。比如说他讲什么呢？好了，就什么 game 打吧，可能呢？这一句话 ，Gada perubahan sesaran semakin bertambah， 就是说什么意思 ？Gada perubahan sesaran 就是把 T 放在下面的，你就讲 Gada， OK？ 然后 perubahan sesaran 呢，就是在上面。啊，你们有看过这种符号吗？这种符号叫做 delta， 就是一个perubahan 的意思。哎，改次你们看到这个 ，AdMat 也会用到的。OK， 在 AdMat Form 4还是 Form 4我忘记了。AdMat 通常是用这个啦。OK， 表达，因为这些都是 Greek 的那些旧的符号来的，它也是有。然后我们有 A 到 Z 啊，我们有 A 到 Z， 然后那个 Greek 啊，古文的那个 Greek 啊，他们也是有 Alpha、Beta、Gamma、Lambda 那些，然后呢，它也是有大号跟小号的。所以这个叫做 delta， 这个也叫做 delta。所以如果你看到一个公式呢，它画一个三角形，又写一个 s， 就代表 perubahan sesaran。这个上面的句子呢是 perubahan sesaran。然后你的 gada 呢就是代表下面有一个 d。所以这个 gada perubahan sesaran semakin bertambah 的意思说，这个整个东西越来越快哦，就是讲你的 v 越来越快咯。B 越来越快就是有不就单咯，有 A 咯。等一下还有其他的 gada 给大家看。然后这个呢是 slow down， OK， pergerakan dengan halaju yang berkurang， OK， 越来越慢了。它一秒钟本来第一秒它可以走30米的，
后来的第一秒他才走20分了啊，偷吃蛇了，看，主力独狼了，越来越慢起了。OK，来到这边，这边呢，他更加常常用那个 gada 的字了，所以我们就要给大家解释这个 gada 的好用的地方。有时候呢，他可当时的话，他就问我们说，apakah definisi untuk laju？我们就可以讲 gada perubahan jarak，apakah definisi bagi halaju？我们就讲 kadar perubahan sesaran. Apakah definisi bagi kecepatan? Kadar perubahan halaju. 所以我讲哦，凡是有 kadar 的，凡是有出现 kadar 的，它的下面一定是有一个 t 的，它的 rumus 的下面一定有一个 t，好像这个也是一定有一个 t。OK，然后perubahan 呢，我们通常写成一个三角形。OK，perubahan，因为 halaju 就是 vector 嘛，OK，halaju 就是 vector，所以它就要配一根。它就要搭配跟 perubahan sesaran 在上面，然后 masa 在下面，然后因为 laju 是 scala，laju 是 scala，所以它只是用 jarak 就可以了。perubahan jarak 在上面，然后 masa 在下面，OK，所以这个是简写啦，这个是简写。如果要更加专业的写法呢，就是这样子，OK，speed 等于 rate change of distance，OK，rate change of distance，然后percutan 等于 Kadar perubahan halaju，我相信大家都有遇过这种这个公式 V 减六 per D 嘛，这个就是 perubahan halaju 咯，因为拿大减小嘛，或者是拿后来的减前面的，就有一个 perubahan halaju 咯，然后再加上你的下面除以一个 D，一定要这个字 kadar perubahan halaju。这边也给大家一个例子哎，计算的例子，你看来，我们说 halaju 啊是 kadar perubahan sesaran。所以我的那个 delta s 放在上面，delta d 放在下面。如果我要把它写成更加详细呢，我们也可以这样子写的哦，就是 s 二减 s 一除以 d 三减 d 一啊。这个你不要背啊，你不需要背这个，你不需要背这个，这个只是我针对这个例子呢所写出来的一个公式。我们来看这个例子呢，如果我们这边是 starting point，这边是正在要开车。然后车走了第一秒的时候啊，那辆车走将远，第一秒的时候它走将远，然后它又再用2秒钟，它又再走多2秒钟，走到这边呢。如果大家你们有用过那个四个 bersamaan gerakan 吗？有没？就是那个A 等于 v 减6 per d，然后 s 等于1 per 2 u 加 v d，有遇过了没有？这个？你们学校，还有就是 v square 减 u square 等于 2as，还有就是 s 等于 ud 加 d 和 ad square，有来啊？OK，跟紧我。所以如果我要计算呢，我要计算它这个区的拉住，加里拉住，加里哈拉住，dalam selang masa antara 第一秒到第三秒之间。所以，如果有一个问题，他叫我们找 jarak nilai halaju dalam selang masa，selang 的意思是说间隔，时间间隔，antara d 等于一，hingga d 等于三呢，就是讲我要找这个范围的速度，halaju 要怎样算呢？我们就拿 s2 就是这个长长的，因为 s 永远都是从 starting point 算起嘛，OK，s 啊，因为 s 只在意 starting point 跟 ending point 了嘛，然后我就拿 starting point 跟 ending point 的 s2 啊，减掉 s1，我就得到这个距离，我得到这个距离，对不对？然后再除以 d3 减 d1，所以除以 d 啊，或者是你可以写成，我们可以把它写成三秒减一秒，所以这里你就可以看到说，哦，原来上面是一种 perubahan，上面是一种 perubahan，下面也可以是一种 perubahan，下面也是可以一种 perubahan 完善，只是说。平常我们懒惰啊，我们就写这种哦。我们要精简的话，我们就写成这样咯。但是有时候比较专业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写成 delta s per delta d。我用这个例子来告诉你们，这个是可以写成这样的咯。到目前还 OK 吗？可以有明白吗？还是有什么问题吗？简单的例子我们来看一下。然后这边有一个人呢，他我直接不读了来，我直接读他讲了，他要是讲了。所以 jarak 就是 jumlah 嘛，刚才我教大家摘录下来那个 jumlah 呢，就是看这里 jumlah panjang lintasan，我
加了一个字，怎么样？安江里搭讪，所以它就是要总和的总和。所以我跑来，刚刚100米的又跑去 Kili 20米的，总共我跑了多远呢？总共跑了120。然后 Sasana 呢，只在意前跟后，只在意 starting point 跟 ending point， 所以他只在意这边跟这边，他 stop 下来了。所以 Sasana 呢，就只有80米的 pada arah kanan。再来拉住我，我们就要用这个配上除以一个，用这个除以那个 masa 23，所以120除以23就等于6 ms/min， 后面不需要有东西了。但是如果你是找哈拉柱的话呢，如果我们是找哈拉柱的话，我们就要用这一个搭配， okay？ 因为是哈拉柱等于13分masa嘛，okay？ 所以就80米的除以也是一样的时间，然后你就得到4 ms/min。然后这里啊，你要用格阿拉甘南，因为这样子的嘛，格阿拉甘南。阿拉甘南怎样看？就是你从啊，我们有同学问啊，阿拉甘南怎样看？就从你的起始点看起，你当做这个是零，这个全部都是甘南，这个全部都是吉利啊，这样子看可以明白吗？格阿拉甘南，因为它开始在这边，后来在这边。所以感觉上它就好像瞬间漂移来这边了，所以就格阿拉甘南咯。但是呢，它书本的写法我建议你改一下，因为它是写什么我看一下啊，它这个呢，这边我建议你们把它改成巴达这个字啊，因为十三是一个位置来的，十三所指的是位置。如果你用格的话，就好像你真正要去这样子嘛，嗨，这个就不太恰当咯。但是如果你哈拉就是 OK， 因为哈拉就是一个行动，哈拉就是有动着的，嗨，所以你讲有动着而朝着那个橄榄动着啊，这样子就 OK， 你用格就 OK 咯。但是这个是位置 location， 所以我们用八大会比较恰当，这是一些啊优化的地方。再来，我们看这个。这样子的行动轨迹啊，从 O 到 A， 从 A 到 B 啊，请问找加拉的时候啊，加拉我们就要计算在内这个5米的以及这个12米的，所以是17米的，总共跑了17米的。十三拉呢只在意起点跟后点，起点跟终点，所以我们就用那个 Durham by Douglas 52:13这一套52:13，我们就直接知道十三拉等于13米的。然后呢，巴达阿拉 OB 是 OB 吗？Pada arah OB， okay， 你就写咯。Pada arah OB， 然后拉住呢，拉住就要用这个搭配跟那个时间，时间就是15秒，所以这个就是它的拉住。至于哈拉住呢，我们就要用13米的，因为哈拉住等于13除马萨嘛，也就用13米的搭配跟它的时间15秒，而且还是必须要讲一个阿拉咯。这个阿拉是 OB， 格阿拉 OB 啊，这里有几三的那个 Durham by Douglas 是比较需要我们去熟悉的咯，最基本的是345啦，然后50:23，刚才我们看这个图的50:23，这个也是符合 Durham by Douglas 的。再来呢，还有就是他们的倍数，3×2=6，4×2=8，5×2=10，他们的倍数也是要啊计算在内。再来就是这个比较少用，但是因为它还是 one digit， 所以我就顺便写出来给大家。OK， 7:24, 25, 85, 57，这些都是符合 Durham by Douglas 的，这个是方便大家快速的解答问题咯。OK， 这边呢，你看它 pada arah OB， pada arah OB 就 OK。但是如果我们这里是没有标记 OAB 啊，如果我们没有标记 OAB。我们就可以讲说是巴达阿拉腾嘎拉，因为我们知道那个坐标嘛，这边是乌达拉嘛，哈，底莫，然后我们东南亚，我们叫做东南亚嘛，哈，所以这个是腾嘎拉，阿夏腾嘎拉，我们就是可以写成巴达阿拉腾嘎拉是 OK 的。再来我们看下面，所以这边巴达阿拉 OB 是 OK 的。哦，刚才我讲嘎达的时候啊，我在解释嘎达的时候，我在忘记了一个东西。现在给大家提一提，为什么嘎达这样好用哦？另外一个啊，比较，我相信你们 PDC 有曾经学过的，就是刮痧，有吗？有印象吗？刮痧等于什么除什么？有没有？刮痧的 unit 呢？
瓦萨是 power 嘛，它的 unit 是 watt 瓦特，它是属于 tenaga 除以 massa 啊，所以刚好因为它的 massa 在下面呢，所以瓦萨来讲呢，你可以讲说瓦萨亚拉嘎达。Kada melakukan kerja, atau juga kada permintaan tenaga. Atau juga kada melakukan kerja. Kerana dia boleh ditulis seperti ini. Dia juga boleh ditulis kuasa dengan work done. Work done adalah kerja kurangkan masa. Kerana kerja dan tenaga adalah satu keluarga. Kerja dan tenaga adalah satu keluarga, adalah unit kerja. 是 unit job， 所以如果考试问题 apakah definisi bagi kuasa， 我们就可以讲哦 kada permintaan tenaga， 或者是 kada melakukan kerja， 因为它的时间单位在下面 ，OK， 但是我们这里没有用 perubahan 了 ，OK， 我们不需要用 perubahan， 你要讲 kada perubahan tenaga 也是 OK 啦 ，kada perubahan tenaga 就难听一点咯，它是 tenaga 是 pindah 的嘛，刚刚是从一个地方 pindah 去一个地方。这样子咯 ，OK， 这是额外的一个学习啦。好的，我们再继续。这是找本子单哦，这个其实在 Form 2的数学已经学过的 ，Form 2的数学就是找本子单呢。在找本子单的时候，我鼓励大家哦，我们要养成一个习惯呢，就是说我们在读一个问题的时候啊，尤其是四个本子单给他干的那个种问题，我们里面很多资料，我们要养成一种习惯，就是。当我们读的时候啊，很啰嗦啊，那整个段落很啰嗦，所以把你的资料或者是你的筹码把它陈列出来，这个有方便我们解答问题。但是陈列的时候也是要陈列的正确啦。Okay? 比如说啊 ，berkurang daripada 75 减去kepada 5，所以我就知道，我就判断这个为 halaju awal， 这个是 halaju awal ms 减去，这个呢 kepada 5，所以这个是 halaju akhir 等于。5ms 减一，再来呢，用的时间是20秒，所以你就这样简单的陈列出来你的资料或者你的筹码，然后他要问啊八个本子单，你就 A 等于什么 ？OK， 那么你就知道哦，可以用的 formula 呢就是 A 等于 B 减 U over D。OK， 然后我们就算了，算了，发现到哦它是秒本子单来的，它是越来越慢的嘛，越来越慢，然后就我们就写这个咯。通常虽然本子单是一个 vector， 虽然本子单是一个 vector 啊，但是通常我们在写本子单的时候啊，我们是不需要再搭配方向的。因为在我们的课程里面，我们只是比较在意在13以及 halaju 这两个 vector 呢，一定要magnitude 跟 unit 跟方向。但是这个本子单呢，我们停留在这边是 OK 的，没有写 halaju 是 OK 的，可以被接纳的。啊，还 OK 吗？大家好，整个马赛的 date 你们也用过了吗？哈，然后一个的 date， 我们只要知道它的这个是可能会出的 ，OK？ 考试可能会问我们说，请问我们要组装整个马赛的 date 时，我们应该要用什么类型的电流？我们要用 arus terus 呢，还是用 arus polarle？ 相信大家在 BGC 有学过、哦、arus terus 跟 arus polarle， 所以我们要记得啦，这个 arus polarle。然后呢，它是可以调的，它是可以调 frequency 的。frequency 的意思是 f 等于50赫兹。它的公式啊是等于 satu per tempo， 所以它有另外一个 unit 就是 saat 减一，因为 tempo 本身是 massa 嘛 ，OK？ 所以 frequency 的 unit 呢可以写成两个，一个是写成赫兹，这个比较常用啦 ，OK？ 比较少用的呢也可以写成这样子，比较陌生一点咯。然后呢 ，satu 的 day 是两个点之间的距离的用时，因为这里有针的嘛，这个讲高马萨的 day 有那个针孔啊针啊，然后我们的 beta 的 day 是这样子划过哈，这个针呢就上下打动，上下震动，所以它每次打在这个 carbon 呢 beta carbon， 它有这个 beta 的 day 本身就有那个 carbon 的那个音了啊，它就可以打到这边喽。所以两个点之间的距离所用的时间就是 satu 的 day。然后呢，这里告诉我们说，因为这个机器啊，它一秒里面可以制造50个的 day。哪里去？还有写没？啊，就是 membuat 50个的。其实你把它理解为的 day 就好 ，OK？
理解为的对，虽然的对才是正确的啦，但是会让大家误会。如果有时间，我们再跟大家解释。Okay? 所以一秒里面会 计算在内的呢是50个的对。Okay? 沙度沙岸里面计算的呢是50个的对。那么如果我要知道一个的对之间所用的时间呢，一个的对用多久呢，我就写一个除咯。Okay? 写一个除放一个等于，然后我把这个箭头擦掉，它就变成一个公式了。Okay? 所以我们要找的东西呢其实就是 1 per 5 pulo， 所以就是 0.02 秒，通常是 0.02 秒来，通常不了，但是也是可以改变的。好的，我们来到这边来课本的这边，我们先用课本了，等一下去我的 notepad。 OK， 首先呢我们看到一条比大的电，我们要侦清它的方向。所谓的方向呢就是它的 trolley 绑在那里，它的 trolley 是绑在这边呢还是绑在后面呢，啊，我们看它的阿拉格拉干，阿拉格拉干这样子的意思是说 trolley 绑在这边，所以我们就要一眼辨认出来，哦，这里是 awal 的，这里是 awal 的起先的 zora， 这里是阿 Q， 所以这个叫做哈兰就阿 Q， 这个叫做哈兰就阿旺。所以认清行动的方向呢有助于我们定位它的 U 跟 V， 你定位 U 跟 V 是定位的正确呢，那么你的答案才不会有出现 negative 跟 positive 倒转。如果我们的 U 跟 V 定位错误，它就会，如果它的正确答案是 positive 的，如果我们定位 U 跟 V 定位 double 呢，你的答案出来就是 negative 咯，明白吗？这样子我们要认清方向。再来这里教我们怎么去计算它的哈兰柱。Okay? 如果我们第一个 diamond 我们的江高马萨的地打出来这些孔，不是孔啊，打出来这些印记，啊，然后，我们就可以用尺量咯，我们就可以用尺量某一个段落，我们可以用尺量某一个段落原来 48cm， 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数看它里面有几个的地。刚才我记得啊，the date 的意思是说两个点之间，所以这边就有一个的 date， 两个的 date， 三个的 date， 四个的 date， 五个的 date， 哎，画错了，六个的 date。 所以在完成这个 18cm 的时候呢，它总共用了六个的 date。 然后刚才我们已经计算了嘛，一个的 date 的时间等于一除五十三，所以我们就会得到一除五十等于0.02咯，哎，然后它这个全程呢，全程它用了六个的 day， 所以我们就得到这个时间单位。然后我们要找哈兰柱温度格拉干 any 啊，哈兰柱温度格拉干 any 呢，我们就用，虽然这个感觉上很像加拉，好了吗？很像普通的加拉，但是我们都把它写成是十三，写成十三，然后这里也是计算，把它考虑为哈兰柱。哎，所以我刚才讲说，我们有那个拉柱，我们有拉柱、哈兰柱、加拉、舍沙兰之类的那些五个啊，不就单我们比较专注在 vector 的部分，比较专注在 vector 的本地，所以你就拿18除以 0.12 等于将多哦，你的 unit 要小心哦， unit 要正确，因为在考试啊，这个 magnitude 写对你可能也会得到一分，然后这个 unit 如果写对也会占据一分，在考试的方式啊。然后哦，这里我也把它称为哈兰柱普拉达，你可以把它写成这样，一个符号啊，上面有一个平行线啊，这个叫做普拉达 average， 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计算当做是哈兰柱普拉达，也是蛮平均的嘛。你看它每个点对不对？它的每个点都蛮平均，即便是不平均啊。OK， 我在这边要玩，我假假画多一个，假假它点是这样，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来等一下。一二三四，哦，不够了，这边加多一个。你看呢？六个的点啊，其实是有七个点，六个的点有七个点，因为前后要有一个点包着嘛。嗨，你看六个的点，一个点、两个点、三个点、四个点、五个点、六个点、七个点，七个点包起来只有六个的点，所以我上面也是画七个点，你看。我上面来画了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七个点，对不对？所以我只是把它的距离变成不一样。所以这个东西如果是这样走，请问它是越来越快还是越来越慢？你们的回答是这样，
按照我重新标在上面的点呢，请问这个东西的行动是越来越快还是越来越慢？啊，对，很好，越来越快，因为它正在往这样子去嘛，开始是慢慢 slow slow slow，哇，越来越快了。然后呢，啊，这个点呢，我改一下，我改在这边，准准啊，给它准准。OK，这个是越来越快了哦，但是我们也称为好了就不拉大，就是说在这个范围内，总之我算的速度呢。总之，我算到这个数据啊，就是给这个范围里面的速度，即便它是越来越快，即便它是越来越快，我也当做是哈拉就布拉达来的，所以你可以把它画在中间，你的这个啊 v 啊是当做是布拉达就画在中间，这样子可以明白吗？大家还 OK 吗？接下来我们来看下面的第二个，要找不就蛋，要讲找啊，不就蛋要讲办呢？OK。来看，这个是小规模来找活鸡蛋，我们还有大规模来找活鸡蛋。所谓的小规模跟大规模呢，就是小规模只是拿一小片段，而大规模呢是把这些片段切切切切切，然后排成一个炸弹。因为你把它排成一个炸弹了过后啊，肯定你的炸弹里面的总长度啊是大过这个长度的。你们有看过炸弹的模式吧？炸弹的模式有吗？等一下我们会看，OK。所以这个是算小小范围不了，小范围的研究。OK，所以我们这一题跟这一题有什么不一样？这一题它给的长度啊，是从第一个点给到最后一个点，所以我们才可以用这个总时间。OK，我们才可以用这个总 d，容量 d。OK，容量 d 就是六个的 d 乘以0.2。这里我要强调一下哦，很多同学在计算。就单的时候啊，他就会误会了，他会以为是用这种 d，其实不是用这种 d 啊，因为你看这里给的13都没有包到完呢，来这里给的13都不是包到完呢，所以我们要分开算，所以我们看啊，ara graphene 是这边哦，我知道了，ara 是在这边，所以我这个区啊，这个区是属于 ara 就 awa，这个区是属于 ara 就 aq，然后 ara 就 awa 怎样找呢？我就拿第一个的 d，第一个的 d 啊。的距离 1.2 cm 除以一个的 day 的时间，我就得到 hala 就 awa。然后至于 hala 就 aq 呢，我就拿最后一个的 day 的长度除以也是一个的 day 的时间，就得到这样大。接下来要做什么？接下来又要用那个 formula 了。我们要用这个 formula a 等于 v 减 u per t，OK？然后呢，这里啊，masa perubahan hala 就意思是说 masa untuk berubah dari u kepada v，从 u 变成 v 所得用时，OK，从 u 变成 v 的用时，然后它书本教呢，书本教的是要拿七个减一个才来乘0.02，所以为什么我说它不是用全部哦，它不是用全部的 t，我们不可以以为说哦，我用全部的 d。如果你用全部是几个？如果你用全部的话呀，你看这边是一个的 day，两个的 day，三个的 day，四个的 day，五个的 day，还有这个窄窄的六个的 day，更窄七个的 day。所以有同学可能会误会哦，他会用到七个的 day，七个的 day 乘0.02啊，这个就错了。OK，然后书本教我们呢要用七减一，为什么要七减一呢？书本没有交代。等一下，我再告诉大家为什么要七减一。然后呢，七减一的要用在哪里？七减一乘0.02的要用在哪里？要用在这个东西啊，要用在这边。看一下，我再把它写得更加分析得更加详细出来，它就变成这样了。其实它在这个公式里面呢，有两种 t，有两种 t。如果我把它写成这样，你们看得懂吗？其实 v 啊，我们找 v 的时候，我们是怎样找？我们找 v 的时候啊，是拿最后一个13除以 masa。我们找 u 的时候是拿最早的那个13除以 masa。所以我就把这个写成这样，然后下面又有一个 t。我把它写成这样的目的啊，就是要给大家知道说，这个 t 啊跟这个 d 是同样一个，但是啊。他们两个跟他这个 t 是不一样的，你们明白我的意思没？所以这里啊，就因为有两种 d 要用，所以就有常常有学生
弄混淆了，弄错了。首先最要知道要把握的是，不要用总低，不要用七个乘零点零二，不要用总低。然后这个下面的低是要扣一个格，扣一个的电，才来乘零点零二。至于上面的，我们就用一个的 day 的啊，这个一个的 day 的时间，一个的 day 的时间，因为它分开算嘛，因为它上面是分开算，所以它就不会出现像我这样子的复杂的一个模式。只是我写这个模式出来给大家看到说，我要给大家明白哦，这个时间跟这个时间是一样，什么？我们在找哈拉就阿瓦的时候，我们用的时间是多大？我们的哈拉就阿 Q 所用的时间也是那么大，这个跟这个是一样的。OK， 只是那个 v 减 u 和 d 这个下面的 d 就不一样了。OK， 下面的 d 呢，我们要扣一个，所以我这边写一个二，在这边不一样的，所以它是比较，它的意思是说就是说要从 u 换到 v 需要用多久的时间，所以它需要用0.12的时间，然后你就做出来，记得你的 u 要放正确咯。OK， 再来哦。现在来解释给大家为什么要扣一个。你看呢，用刚才我们对于哈拉就普拉达的理解，用我们对哈拉就普拉达的理解，其实我们找到的 U 啊，我们要给它一个定位。我们找到 U 到底是在这边吗？还是我的 U 是在这边？还是我的 U 是在这边？我们找到的 V 啊，应该要标在这边呢，还是要标在这边？还是要标在这边？我们找到的 V， 所以我建议大家把它标在中间，因为它就是一个普拉达嘛，刚才我们讲帕拉朱普拉达，所以我们在这个两个点之间呢，定位给它，这个两个点之间其实就是我们找到的 U， 而这两个点之间呢，其实就是我们找到的 V， 然后每一个的 day 之间呢，每一个的 day 之间也是有一个哦，每一个的 day 之间也是有中间线的，中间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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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你看来从 U 要换去 V 它需要用多久，它需要用一次、两次、三次、四次、五次、六次，所以就是六次乘以 0.02。 书本呢是直接教七个的 day 减掉一个的 day 再乘 0.02。 我的习惯，我的用法呢是中间去中间，然后你就有六个，前的后面的一半不要算，前面的一半不要算，所以后面扣一半，前面扣一半，就剩下六个咯，扣一半，后面扣一半，前面，所以就扣了一个了嘛，扣了一个就这么扣这个咯，扣一啊，就是在这边，可以吗？可以明白吗？还是有弄糊涂你们没？也不用紧，等一下我们还会去诺大再跑一趟。然后这边课本里面是没有教我们用扎达比达来算的，扎达比达的意思是说，我们把它排成这样子的，你们应该有用过吧？来，这个叫做扎达比达，这个就叫做大规模的计算，比较客观。因为你是每一条，如果把这个接回去这个接在这边，这个接在这边，这个接在这边，它是比单独的一条还要长的，它是比单独的一条还要长，所以我们用扎达来计算是比较客观的资料，比较完整的资料。OK。然后这个32面，我给大家看一个模拟器。我们的脑袋里面呢，如果你用 PDF 版本你用手机用 PDF 你在这个第二面的这个网址你 click 一下，你就会来到这个模拟器所以这边就有那个 Beta 的 day 在抖着了。它抖多快呢？你可以调它抖 10Hz， 抖 50Hz， 或者抖 60Hz。 你调的越高呢，它就抖的越快咯，它就打的越快咯，所以我就调一个中间的，一般上我们用的。还有就是这个 inclination angle， 我们可以把这个斜坡调低也可以，调高也可以，哇，90度直接掉下来了，直接碰墙，然后给它30来，然后我们就按 run， 它就会滑下来了。 OK， 然后我们甚至可以把它 zoom 你就看到它的这样来，你就可以看到它的整个比道咯，想要抖着来，所以这个只是给大家有空的时候可以去操作一下这个模拟器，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去玩一下咯，去玩一下它的，看看它有什么区别，看它10赫兹时候
50赫射手、60赫射手会有什么区别，看看它高低会有什么区别，这样子让你去研究看哦。好的，我们来到这边，这个就是扎达比达，诶，这个就是扎达比达。昨天呢，我有给大家send一个图片来看，我有告诉大家说，这个东西你可以直接把它当做 VD graph 来看待。我交代给大家哦，就是你不用分成两次学，你不用分成两次学，其实它是一样的。这个啊，好了，就是 logarithm 这种模式，你看它是横的嘛，这边打横的嘛，看平平的。我们再翻去37页，你就看到哦，这个也是横横的、平平的，对不对？所以它的句子是一样的。object graph 你看好了就是 logarithm，这个也是一样，好了就是 logarithm，看到没？然后如果你的线条是向上的、往上的，它是 perturbance logarithm。同样的，你在37页向上的模式，它也叫做 perturbance logarithm。如果是向下的垂下来的，它叫做 Haraju Bergurang Stratus Logarithm。那么这边也叫做 Haraju Bergurang Dengan Stratus Logarithm。所以我先开到第37页给大家对比哦，其实是一样的。所以你当我们在研究这个 Jada Bida 的时候啊，它会考验我们，它会考验我们说这种的 Jada 它显示的 Gragan 是怎样的呢？我们就要回答 Haraju Stratus Logarithm 咯，它就会问。啊，这种的加大，请问它的 Zora Gragan 是怎样的呢？我们就写 Perturbance Gragan 哦。所以你可以把这三个啊，直接当做 Part CV Melawan Part CD 的 graph，也就是第37面的这种的 Part C Haraju Melawan Part C Masa 的这种 graph，顺便已经学了，所以你在学这边的时候啊，不用分开两次学咯。然后哦，为什么叫做 Haraju Mela 这边呢？如果大家单单看一个 beta，如果大家单单看一个 beta，如果它的 dirty 的分布是很平均的，它的 dirty 的分布是蛮平均的话呢，那么叫做这个叫做匀速进行，就完了，匀速进行。然后如果那个线是很长的呢，如果那个 beta 很长，你看刚才那个我们做的。五六很长嘛，看它 beta 整条是很长的，所以我们如果这样长的 beta，我们只是拿这样一小段来做研究，哎呀，这样就很浪费嘛，看，所以干脆我们就每几个的 day，我们就剪一个段落，然后我们把它排出来。可能我可以把每两个的 day，每两个的 day 剪一个，每两个的 day 再剪一个，然后我就把这个排在这边，把这个排在这边，然后如果后来还有呢。如果后来还有很长，我就排，接着排，接着排，所以最开始的就排在这边，最接近 trolley 的排在这边，然后最远离 trolley 越远的 far away，OK，离 trolley 越远的我就排在后面咯。然后如果我排出来了，它依然是呈现这样子的模样，我就叫做它好了就麻了，好了就麻了的意思说匀速进行。这样子写嘛，均匀的匀，是不是这样子写？匀速 Gragan，所以你可以讲 Mala 这个字可以用，Slagam 这个字可以用，The Da 这个字也可以用，或者呢，我们可以讲它是 Perturbance Graph。至于哈，如果我们排出来了，记得哈，这边是永远要排最接近 Trolley 的，你剪出来，你要排它第一个，你不可以说乱挑的，你知道吗？你不可以剪的啊，整条这样长。然后你爽爽尖尖尖尖，哎呀，惨了，我忘记哪一个是第一条，这样就完蛋了，你就要重新进行过了。你要记录下来啊，这个是第一个，我们叫做格拉丹，或者是叫做加洛，这个哎叫做格拉丹，或者是叫做加洛。所以我们在剪之前，我们要做 marking 啊，这个是第一的，最靠近 trolley 的，这是第二个、第三个，你才不会剪到最后的时候，哎，惨了，mix 在一起了，谁活啊？要浪费了一条那个 beta 的电，你要再走过了，OK？所以你要跟着排，然后你会发现到越来越长了哦。这个叫做 Haraju Bertambah Sejarah Seragam，怎么样呢？如果是这个是蛮长的，你知道吗？这个位啊，这个位是接在这边的，然后这个位啊是接在这边的，这个位啊是接在这边的，这个部分是接在这边的，所以接到来是很长了的，很长了的。但是如果我要拿短短的呢，我要拿短一点的来看呢。如果一个行动轨迹是这样的，如果一个东西行动轨迹是这样的，这样我们一眼看出来，它是越来越快的呢。如果它是走这边，就越来越快。
所以同样的咯，如果它的越长越长，它就是越来越快咯。啊，对，全部要一样的。啊，这个也是一个重点咯，就是这我们讲的 day 比栏杆的 day 要一样，好像这个还是剪几个的 day， 剪一个的 day， 两个的 day， 三个的 day， 四个的 day， 五个的 day， 五个的 day 剪一段，那么你就不可以在这边我爽爽剪六个的 day， 不能啊，你就要规律的，这个不可以乱啊。所以五个的 day 剪一段，你就要五个的 day 剪一段。然后这边是几个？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其实这边也是有五个的，只是太细了，我们看不到。然后这边我们看比较粗的啦， okay， 这个也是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这个也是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这个也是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然后太细的看不到了。所以总之呢，比栏杆的 day 要一样，然后你才剪一段，然后它的秩序不可以乱排的， OK。再来呢，想要给大家再增加一些nota， 就是书本给我们的是这个词不了，好了就是slagam。其实我们也可以用我就单西方来讲，因为好了就是slagam意思是什么？意思是说我们计算到的 u 啊，跟我们计算到的 v 是一样的哦。但是我们用这个 formula 的时候 ，v 减 u 和 d 啊，如果你的 v、你的 u 跟你的 v 是一样大，因为slagam 嘛，马拉嘛，那么减出来就等于零嘛，哈 ，v 减就等于零哦，所以 a 等于 v 减就和 d 就是零和 d 就是零哦 ，a 等于零哦，就是刚才那个加汽车的例子啊，整条路程匀速进行70 km/h， 就是没有踏 brake 也没有踏油，你的 budget time 就等于零，所以除了我们用哈拉柱的方式来表达这个炸弹呢，我们也可以加多一个补充，就是 budget time 三毛零跟西法。至于第二个图呢，第二个图它是写 Berjudan Slagam， Berjudan Slagam 就是讲有一个固定的 A Slagam 啦、Mala 啦、The Dab 啦是一样的意思， OK， 有一个固定的 A， 就是讲这边我们找这个啊，能够找到一个 U， 这边我们能够找到一个 V， OK， 所以我们拿 A 等于 V 减 U 和 D 的时候呢，我们是会得到一个数据的，比如说哦 3ms 减2CMS 2之类，我们会得到一个固定的数据。不管是我呢，其实哦，虽然这个你把它写成 U， 这个你把它写成 B 啊，如果我要更加详细一点哦，每一个格拉丹你都可以把它当做是哦，这个是第一个阶段的 V1， 这个是这个的海拉就是 V2， 这个的海拉就是 V3， 这个的海拉就是 V4。所以哦，我们的本就当然。不管你拿 V4 减掉 U 除以一个 D， 你会得到一个 nilai， 比如说是3，然后你再拿 V3 减 U， V3 减 U per 另外一个 D 也是会得到那个数据，或者是我拿 V2 减 U per 另外一个 D 也是会得到同样的数据，因为它只有一个 Berjudan 了。然后哦，除了用 Berjudan Mala 来讲，这个是书告诉我们的，我们可以用好了，就不单把是加拉斯拉杠，好了就不单把是加拉斯拉杠，因为你看它、啊、这个增加这样多，这个也是增加这样多，这个也是增加这样多，这个也是增加这样多，所以它是好了就不单把是加拉斯拉杠。你看啊，它书本来、啊、有点奇怪啊，它这边用本就当来讲，它这边又告诉你是好了就对不对？所以我要给大家完整一点的，就是两个 point 都讲出来，两个 point 都讲出来。这里啊，它是好了就不孤狼是加拉斯拉杠，每一个梯级。每一个梯级都降一点点，每一个梯级都降一点点的速度，所以哈拉珠 berkurang secara seragam。然后呢，我们以这个把它叫成 nya berjudan mala， 就是讲减速的 nya berjudan seragam。所以我们有这个六个 point， 大家可以还跟得到吗？还大概 OK 吗？这是四，然后这个是可能是五啊，然后这个是六。所以我每一个图都加一个 point 给大家。还有一个啊，你们不要误会的，就是不要你看、啊、我考考大家，你看我讲一个好拉珠 slagam 跟好拉珠 bertambah berkurang secara slagam， 请问这两个句子一样吗？请问这两个句子一样吗？不一样的哦。好拉珠 slagam 是讲由始至终我只有一个速度，就是这种的 ，OK。由始至终只有一个速度，叫做哈拉就是拉杠。但是如果是哈拉就不孤单是加拉什么杠，或者是哈拉就不单巴是加拉什么杠，
它就另外一个意思了，所以大家读问题要非常小心。这个是哈拉就本达玛斯加拉斯拉干，这个是哈拉就本古浪斯加拉斯拉干，所以有一点坑哦，这边大家要非常小心的。再来，我们再继续来到这边，哎，你们学校有这个仪器吗？因为不是，我相信不是每一间学校都有这个仪器吧？有吗？有用到吗？你们学校？这个叫 photogate。OK，没问题。因为我相信啊，我会暂时跳过这边，因为我相信很多学校都没有这样有钱，教育部也没有这样有钱去拨款给每一间学校都有这个仪器啊，所以我相信它是不太会考大家的，不太会考大家，所以我暂时先跳过先。但是略略哦，略略也要知道一下它的好处。哎，Photogate 的好处啊，就是说它不用绑非大的电的，就好像你在马路上汽车被抓那个 speed track，我们在马路上抓那个汽车的 speed track。你有没有在汽车后面绑一条东西？没有嘛，对不对？你就靠一个 gate，你就靠一个 gate 去照它就可以了。所以这个 photo gate 的好处就是它是 digital 的，它是走 digital 的方式。然后呢，它不需要油 attach 在那个 bit 的 day，所以它就会减少 bit 的 day 的 gas 量跟你的那个着力的 movement 啊，对，它可以知道速度，它可以知道速度，它也可以知道时间。这个东西呢？比如说，这边是 u 等于零啊，假设啊，这边是我刚刚要放手的时候，我刚刚要把它放手，然后这个着力要滑下来嘛，所以这边等于 u 等于零哦。它计算的是时间啦，它计算的是时间。然后当我放手了过后呢，这个着力啊就滑到这边，然后它滑过这个 gate 呢，它就记录到一个时间，它记录到哦这个2.378秒，这个2.378秒呢就是需要用。从这边走到这边的那个，它当然可能不能直接给我们速度，但是我们可以计算了，我们可以知道这个的长度多少，因为我们可以用长尺量的，我们可以固定下来这两个 gate 距离多远，固定下来的本波利五八我们叫做 manipulasi，所以我们在这个试验我们的本波利五八里 manipulasi 干呢，就是我们固定下来它们的距离 photo gate 之间的距离多远，就是你的 sasalan。然后呢，我们 u 等于零，complete 五八里的 dot gun，就是我一定要从这边放手，u 等于零，complete 五八里的 dot gun。然后呢，当他来到这边，他就记录到这个时间啊，我们又有一个 d 是 complete 五八 versanda 就依靠你把这个第二个排得多远，把第二个 gate 排得多远，你排得越远呢，它的时间就越长哦。所以这个时间单位呢是依靠你的距离的单位，所以时间也可以得到。那么我们就可以计算得到那个 v 等于多少了，因为你有三个东西嘛，你有，我们有 s，我们有 u，我们有 t，我们就可以找到另外一个。你要找 a 也可以，你要找 v 也可以。这个就是我们用那个 Bersanangrakan 的技巧。如果大家有学过那个四个 Bersanangrakan 呢，它的应用方式呢就是这个咯。哎，所以我先不谈得太详细啊，这边我们先跳过先。总之呢，我们要知道的是，Portugal 肯定是比起其他的讲伽马什的地还要极度，因为它可以省略掉 masala geseran antara beta 的地跟讲伽马什的地，因为你绑着呢，你的着力绑着 beta 的地哦，肯定会拖后腿的嘛，嘿，肯定会拖后腿的。但是那个 Portugal 是不需要绑东西的哦，所以它就可以比较准确，可以省略掉这个摩擦力的问题。再来呢，它的精准度是0.001秒，哇，这个是非常详细，OK，0.001秒，所以它的精准度是比较高的。还有另外一种，所以我们学了几种，第一种是讲伽马沙的 day，第二种是photogate，第三种就是 stroboscope，这个是比较虽然问题我有看到它出哦，我有看到它出问题。Stroboscope 的方式，Stroboscope 就好像我们有拍照嘛，像我们的手机连拍，我们的手机可以做到连拍，就是说一秒钟可以拍多少个照片，对不对？然后你如果我们做连拍呢，我们就会拍到这样子的画面。Stroboscope 嘛，Stroboscope 的原理呢，就是用连拍的方式把它的 image 固定下来。你们明白我说的吗？意思？就是说，如果有一个人在走动，
我们如果是看电影，你就看到很顺的走动，对不对？但是如果你用相机设定为连拍，一秒钟拍十下，那么你拍出来的成果呢是，这里出现一个 imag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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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是不顺畅的，它不是在你的眼中，它不是一个很顺畅的这样走过去，反而是走走走走这样子，有一个 image 这样子，你能明白我的表达吗？就好像这里球这样子。正常来讲啊，在我们的眼睛来看，这粒球如果没有用那个连拍的技巧，正常来讲，你会看到哇，看 movie 这样子，看 movie 还是很顺的嘛，嘿。但是如果你用连拍的技巧呢，它就拍到这样子的方式咯。啊，所以 stroboscope 呢，也可以得到类似 beta 的 day 的情况。beta 的 day， 你看啊 ，beta 的 day 告诉我们的走啦是这样的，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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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子的嘛 ，beta 的 day， 对不对？那么 stroboscope 也是一样吗 ？stroboscope 也是把那个 object， 好像我们叫做 membergugan image， membergugan image， 就是把它的 image 定格起来，所以总共有三种，一种是讲伽马射电，一种是 photogate， 另外一种比较冷门的呢是 stroboscope， 但是也是在问题会出现的，改次我们遇到问题我们再谈，哎，再来我们看三四页来。给这个我暂时不教，我留下一次来。然后我本来想去我们的脑袋，不知道来得及去到多远。OK， 我们先看脑袋。所以请大家现在翻来脑袋的部分。OK， 那么这个我来不及考问很多，但是我再给大家略略的带出来啊，就是说我的脑袋里面呢，我们要写 R 的时候要讲写，因为我讲。vector 的 quantity 啊 ，vector 的 quantity 一定要写上 R 的。那么 R 要怎么写呢？我们可以写 Giri Kanan 或者是写 Atas Bawah， 我们也可以写 Utara Timur Selatan Barat， 我们也可以写 Sudut， 或者是画图。画图的就是好像刚才那个有标记 OAB 那种哎，和 Ara OB 啊，这是画图的方式。然后如果你有 Sudut 呢，比如说30度，你也可以讲 Sudut 哦，马拉朱伊杜亚拉迪亚布罗拉加。是加拉门的大，达里阿拉蒙古夫，这样子你可以用几种方式表达那个阿拉，吉里甘南阿达斯巴瓦，然后东南西北，用速度也可以，用画图也是可以。然后这里要记得咯，斯拉甘马拉的大是一样的意思，这里也大家可以记录下来哈，就是说虽然是英文啦，但是不用紧，我们也可以拿来学。刚才我讲了，我们找的拉住哎，也可以叫做拉住布拉达 ，OK， 所以 average speed 呢就是拉住布拉达 sama dengan jumlah jarak tu jumlah masa， jumlah jarak tu jumlah masa。至于哈拉朱哎，哈拉朱如果我们要找布拉达的话呢，我们就讲 jumlah sesuan 除以 jumlah masa， 也可以用哈拉朱阿瓦加哈拉朱阿基尔除以二，这是两个公式。第二个公式呢是来自于这个的，布萨曼格拉干的。我们有一个四大天王之一，四个布萨曼格拉干啊，其中一个是这个嘛嘿。那么如果把这个 d 丢下来给它除。你就变成 s 和 d 咯，等于一和二 u 加 v 嘛，然后就是变成这种模式了。所以，好了，就布拉达，你可以用 jumlah sesuan 除以 jumlah masa 的方式，也可以用好了就 awa 加 aq 除以二的方式，有两个方式。至于要怎么辨别使用呢？我们遇到问题的时候我再解释来。OK， 这边刚才教了嘛，哈 ，kada perubahan sesuan， 如果要专业一点，这边就放一个三角形 ，kada perubahan sesuan。然后呢，至于本子弹呢，改到布鲁班哈拉朱咯。这边大家盯着那些，因为我的诺大打错字，我的诺大打到 V 去 ，OK。所以如果 positive A， 你的 A 是 positive value， 通常是代表本子弹。如果是 A 找出来是 negative value， 通常是要本子弹。但是也有额外的 case， 额外的 case 就是当它在反方向的时候，这个我们在第六页会再继续的谈 ，OK。然后这个四大天王我会跳过，今天不教过，但是不教完。来到这边，也讲伽马射的电，刚才讲了这个 frequency 等于三度per d，unit bagi frequency 是 hertz 或者是三二减一。然后这里有一些不同的走廊给大家去分析看哦。如果一个东西是蛮快的，这两个是。一个 perpendicular， 这两个是 perpendicular， 这个是快咯，这个是慢咯。慢的话，它
因为它蛮距离很靠近啊，然后如果两点跟两点之间很均匀啊，两点之间很均匀的话，这个叫做阿拉朱麻辣或者是拉朱麻辣。如果呢是这样的呢，这个是它的方向啊，拉东方向在这边，这个就越来越快咯，北就丹咯。然后这个是，哇，这个是更加快，这样子走完，哦，有这样更加快，更加快咯。好，我们看一些计算，英文叫做 dig 啊，我们马来文叫做 the dig，马来文叫做 dig。然后我们看这里啊，第二面呢，给这个片段呢，它是属于好啦，就打叉杠，因为它不规律嘛，它的点跟点之间不规律。如果啦，hertz 它的 frequency 是50 Hz，然后这里有一个长度，zoom 的长度，然后我们要找那个。布拉达哈拉柱，它就是拿 s 除以 bilangan 的 d 乘以 masa untuk satu detik，这个就是类似书本的那个第一个图片的例子，就是如果它给我们总长度，我们就除以总时间；如果它给我们总长度，我们就除以总时间。总时间你就要拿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七个的 d 乘以一个的 d 的时间。一个的 d 的时间呢，就是0.02咯。OK，那么我就给大家尝试做看。假设我的答案是十，请问这个答案是多少？假设呢，这个图片13等于10啊，请大家按 calculator 找看它的哈拉朱布拉达是多少。如果我的问题是，如果这边是 10 cm，请问给这个图啦，给这个图它的。好了，就布拉达是多少？所以我们的答案是等于哈13除以 masa 嘛哈，或者是你要写，有时候我们写 jumlah 13除以 jumlah masa，有时候我们写 perubahan 13除以 perubahan masa 啊，这个叫做 epsilon，也是那个 jumlah 的意思，这个呢是代表 delta perubahan 的意思，perubahan。所以呢，它的 jumlah 长度是10 cm。jumlah masa 呢，我们就要计算的 day，计算看几个的 day。这里啊，一个的 day，两个的 day，三个的 day，四个的 day，五个的 day，六个的 day，七个啊，对，七个的 day 乘以0.02。所以我们的答案啊，71.43。我是参考易同跟子晴的71.43 cm。S 减 E，因为就是要记得啦。其实在数学啊，Form 1、Form 2、Form 3的数学，我们已经学过拉朱等于加拉除玛莎，对不对？只是在这里我们是比较关心的是 vector，所以我们把它改成13，把它改成13除以玛莎。然后如果我要找这个点到这个点的速度，整个格拉旦。的速度是多快？我们就要拿这个 10 cm 啊，我给大家的是 10 cm，除以它用多久的时间？因为刚才我们知道吗？一个的 d 等于150，等于0.0233，然后这边间隔里面有七个的 d，所以我们的方式呢就是 10 cm 除以七个的 d 乘以每一个的 d 占据。每一个的 day 的时间呢是0.2，所以我们会得到71.4。那么我又来到一个问题了，我们又来到一个问题，就是你的71.4，你要把它定位在哪里呢？是在这边吗？一开始就是72.4吗？还是后来才71.4？很明显哦，你就是这个图案呢，很明显它不是一个匀速进行，它是一个哈拉就打斯拉杠，它不是匀速进行。如果是匀速进行的话，它每一个点之间好像这样的，很平均的，每一个点之间是很平均的，但是这个点都不平均呢，所以它不是匀速进行。但是我们只找到一个 value，我们只找到一个东西不了，所以这个东西应该要放在哪里？放在前还是后还是放在中间？我建议我们把它定位在中间，中间就是你的找到的那个71.4，因为在前面呢，前面的部分肯定是小过。71.4，因为它开始走不了，可能哦，它甚至可能是 u 等于零哦，
甚至他才 starting 要走不了，然后这边呢是走到好了就 maximum 了，然后这边呢才算是中肯一点点，中间中肯一点，71.4。所以凡是我们找到的，我们都要把它标记在中间。再来给大家计算这两个，这两个请大家计算出来，然后我们就可以差不多下课了。啊，你们计算看答案，现场做看。A 的啊 ，A 是是距离两 cm， 然后同样用50赫兹，同样用 f 等于50赫兹，给这两个题。然后它的样子看起来哦，它的周大看起来蛮 slogan 的，蛮平均的，是吗？但是我要知道说，要完成这个 2cm， 请问它的 v 是多少？要完成这个 2cm， 请问它的 v 等于多少？因为我把它可能把它区别一下，这个是 part A 的， part A 我就叫做 va， part B 我就叫做 vb， 所以这边呢，我们就用 2cm 除以一次的 day， 两个的 day， 三个的 day， 四个的 day， 四个的 day 乘以每一个的 day 呢是 0.02 s i， 所以我们会得到25 cm/s-1。至于这边呢 ，b 的，一个的 day， 两个的 day， 三个的 day， 四个的 day， 五个的 day， 六个的 day， 七个，八个的 day， 所以是2cm 除以八个的 day 乘以0.02，所以我们的答案是，12.5 cm/s-1。在我们计算 beta 的 day 的时候，我们是不需要配上 ara 的。OK， 我们在回答这些问题的时候呢，我们暂时不需要配上 ara。剩下四分钟嘞，交代一下这个来，这边大家可以自己读的哦。所以我刚才讲了，连接最靠近 object 的，连接最靠近 object， 那个 object 就是 trolley 的。诶，所谓的那个 object 就是 trolley， 连接在最靠近 trolley 的呢，我们应该要剪了排在这边，然后越后来的 beta 就越依次往后靠，依次往后靠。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有标记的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但是这个呢是蛮不规律的行动轨迹。为什么呢？因为虽然它是五个的 day 减一次，一个的 day， 两个、三个、四个、五个的 day 减一次，这边也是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的 day， 这边也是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虽然它是分五个的 day 减一次，但是它又快又慢哦。从这边来这边是快，从这边来这边又慢 ，slow down 了。这边是哇又在发快，又在不住，然后又在放慢，然后又在变快。变快到这边，所以这个是蛮不规律的，考试不会出这样子的啦，考试不会出这样子的，只是这里因为我是 internet 拿下来的嘛。然后呢，这个蛮重要的，这个蛮重要的，就是说 ，data beta 的 day 可以直接看待为 VD graph， 也就是刚才我把它翻开那个第37页给大家看的，37页在那里的啊，就是这个。等到我们学这个部分的时候啊，等到我们学这个 graph 跟 linear 的时候啊。我们就比较轻易了，因为我们在扎大的时候，我们已经对比了，就是这个东西跟第一个一样 ，OK， 所以大家记得来这个 VD graph， 这个跟大家的课本是一样的，这边呢这个部分跟大家课本一样，只是它写英文的，课本呢是告诉我们说哦，好了就得当 ，OK， 好了就得当，我也告诉大家多一个 point 嘛，嘿，不就当得当啊，不就当 C 吧，这个跟课本一样的。好了就得到的情况，我就当就是一半。这个是好了就不当80加了12杠，然后有一个固定的 A， 然后呢这个是好了就不当加了12杠，有一个固定的你要不就当 OK。所以我们今天学到这边吧，我看因为有时间你们要去补习了，还可以学到东西呢。接下来呢，这边我们虽然有给到很多例子啊，这里有六个例子哦，但是比较重要的哦是这个第一号跟第四号的例子啊。不用紧，我们也可以来看一下，你看这边是写说不就单词了干，诶不就单词了干，因为它越来越快的，它的速度越来越快，而且是每一个时候啊都起一样高，都增长一样高，所以这个你也可以叫做哈拉就不单巴士加拉甩干，或者你也可以把它叫做不就单的单，或者是不就单马拉，或者是不就单词了干，这个就可以讲说decreasing acceleration， 不就单呢，因为在这种 graph 啊，不就单其实它的斜度来的，斜度就是如果我们拿这个的长度除以这个的长度啊，我
我们就会得到它的 Bajudan 哦。所以你看这个斜波是固定的斜波，所以它才 Bajudan 得到吧 ？Bajudan 得到。至于这个斜波哦，它是越来越平坦的，可能起初它是这样，然后在某一个时候它是这样，又在某一个时候它是这样，又在某一个时候它是这样，所以它渐渐的变成平行线，它渐渐的变成没有 Bajudan。记得 Bajudan 是它们的 Bajudan。给这些 graph 啊，给这些 graph， 它的奔度的 Bajudan 就是它的 Bajudan， 所以这个 Bajudan 啊，或者是它 Bajudan 越来越小，所以到最后它变成 a 等于零，所以它就 Bajudan 什么变不孤浪，然后这个 Bajudan 什么变不大嘛，是因为它的斜度越来越斜，越来越斜，你看每一个刹那，每一个刹那的斜度越来越斜 ，OK， 但是也不用紧，大家如果对于第二跟第三还不太还蛮陌生的话，你可以把忽略掉，你就记得这个第一种的，哎，第一种的以及第四种的，这个是 Bajudan， 你要 Bajudan 什么干？哎，你要 Bajudan 什么干？就是说它越来越慢，它的速度越来越慢。好的，我们再继续下面，我们说哦，我们在计算 Bajudan 的时候啊，我们可以用小规模来计算 Bajudan， 我们也可以用大规模来计算 Bajudan。大规模的意思是说，我把更加长的那个 Vita 的电剪成数片小小片的片段，然后再把它排成一个炸弹。然后至于这个小规模呢，就是你只是拿一个格拉弹，只是拿一个格拉弹来做计算。大规模呢，就是把很多很多个格拉弹把它连成一个炸弹。那么这个就比较客观，这种数据比较极度一点哦，因为这个只是小范围的观察，小范围的观察就比较受限制咯，然后这个就比较宏观一点，比较广阔一点。再来我们看从一个片段的计算以及多个片段的计算。一个片段哦，我们就看这样子，给我们先看一个片段的，先辨认它的方向，辨认它的方向我们才能够确立哪里是 U 哪里是 V。 如果我倒反过来，如果我把这里误解为 U， 我把这里误解为 V 的话，那么我做的答案肯定是 negative， 肯定是 negative 200， 这个就错了。所以我要辨别方向，然后既然它是这样子走啊，意思是说它的 trolley 是放在这边，它 trolley 在这边，所以这个范围，这个范围所给的数据就是 Harajuku Awal， 后面的呢是给到 Harajuku Akio， OK， 所以 Harajuku Awal 怎样计算呢？我们就拿，其实它这个箭头画的有点大哦，这其实箭头应该要画这样大不了，两个点呢，就是一个的 dip， 最开始的一个的 dip 才这样大，就是 0.1 cm。0.1 cm 除以一个的 dip 占据 0.023， 所以我就得到5。后来的呢，一个的 dip 走了这样远 0.5， 13等于 0.5， 然后它用的时间呢是 0.02， 所以我就得到这个。然后我就拿 Harajuku Akio 减掉 Harajuku Awal 除以一个时间单位，记得哦，我讲过，如果我把这个公式啊，如果我把这个公式分得更加详细一点呢，它就变成这个 0.5 除以 0.02 是这个东西来的。这个东西啊，要找那个 V 的时候，然后这个 0.1 除以 0.02 啊，其实是要找 U 的时候，所以是 V 减 U 除以 T。 你看到这个 T 啊，这两个 T 是一样，但是这个 T 就不一样了。对，这个 T 要非常谨慎，这个 T 啊，我们就要用6减1乘以 0.02， 为什么是6呢？6是因为你可以看到总共啊，总长是6个的 dip， 你看1个的 dip， 2个的 dip， 3个的 dip， 4个的 dip， 5个的 dip， 6个的 dip， 但是我说过哦，不可以用总长的时间，因为它根本都不是给我们总长的距离，它不是给我们总长度，所以我们不能够用7个的 dip， 不可以用6个的 dip 直接用，我们应该要用6减1乘以 0.02， 这个是用课本的教法，就是要用总的的 dip 减掉一个，再来乘。另外一个办法呢，就是说我把我找到的 U 啊，把它定位在这两点的中间，而我所找到的 V 呢，也把它定位在最后的两点的中间，然后其实每一个两个点都有一个中间，所以从中间去中间，你看几个呢？从
这个 T 啊，这个 T 是 masa yang diperlukan， 或者是 masa yang digunakan untuk berubah dari U kepada V， 所以它要从 U 转变变成 V 呢，需要多久的时间呢？我们就看到几个格，几个 selang masa， 一个 selang masa， 两个 selang masa， 三个 selang masa， 四个 selang masa， 跟五个 selang masa， 所以我就直接知道说是五乘以 0.02， 因为我已经排除掉前面的一半跟后面的一半已经不纳入考量，所以我们要小心这个下面的底啊，永远要扣一个的底。如果是单独的格拉丹，我们就叫做扣一个的底；如果是扎搭的呢，我们就是扣一个加入。好像这样子扎搭的，我们要找这个下面的 T 的时候呢，我们是扣掉一个整个的加入。好，我们尝试来找这个扎搭的不就单是多少？怎么找呢？同样的，我们知道排在最前面的呢，就是哈拉朱阿瓦马哈，排的这边是最高靠近戳力的，这个是最远的，最远，最离那个戳力最远的，然后这边呢，其实这个点呢是连接跟这边，然后这个点是连接跟这边，这个点是连接这边，所以它其实是一条很长很长的比达来的，然后我们已经把它剪成几个的第一个小段，剪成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的第一小段，每一条啊，每一个加入或者每一个格拉丹呢，都是五个的第三度加入，五个的第三度加入。然后我们知道这边最靠近多利啊，我们找到的啊 ，U 啊，哈拉就阿瓦就是在这个范围的。然后我们找到的哈拉就阿片呢，是属于这边的。哈拉就阿瓦怎样找呢？我们就直接看这个巴西，这个巴西所标榜的呢是 cm。这个格拉丹或者是这个加入占据多长，那么就看到 4cm， 所以呢哈拉就阿瓦海，我们就拿 4cm 除以，我们就拿 4cm 除以五个的 day 乘 0.02， 因为这个时候已经不再是单纯的除以 0.02 了。如果大家比较跟上面哦，你看到这边呢，这边是除以 0.02， 因为这边只是一个的 day 不了，它相应的距离 0.1m 啊， 0.1cm， 相应跟 0.1cm 的时间呢就是 0.02 秒，但是给这种哦相应跟这样长的距离也就是 4cm， 它必须是5个的 day 乘 0.02， 所以我就得到 40cm·1。 至于最后一个呢，相应跟这个 24cm 的长度，它所占据的时间呢，我们要考量在内呢，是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的 day， 五个的 day 乘以 0.02。 至于这种 D 啊，至于这种下面的 T 的，我们要怎样判断呢？我们也是可以根据课本的哦，课本的方式呢就是拿减一个，现在这边有几个格拉丹，这边有一个格拉丹，一个格拉丹，两个格拉丹，三个格拉丹，四个、五个、六个格拉丹，所以我们就拿6减1再乘以，为什么是乘 0.1 呢？ 6减1是比朗安格拉丹被接纳的，只有5个咯，5个格拉丹被接纳。然后乘以 0.1 是因为它要乘以每一个格拉丹有5个的 day， 然后每一个的 day 占据 0.023， 所以这个就变成乘起来就是 0.1 咯。所以这个是比朗安格拉丹或者比朗安加罗，这个是 dalam satu jalur ada 5 detik， dalam setiap detik ambil masa 0.02 saat， 所以我们就有这个 0.5， 这个 0.5 要ganti在下面的部分，ganti在这个范围下面的部分。然后呢，我把它写成更加细腻，就是说如果我把它写成很啰嗦的话，这个 V 也就是这个 24cm 除以5个的 day，里面要每一个的 day 要用这样长的时间，减掉好了就啊哇 U 就是减掉这个，然后再来，所以 V 啊，这个是 V 减掉这个是 U， 再来除以五个乘以五个加入啊，五个加入乘以每一个加入有这样多的 day， 再乘以每一个的 day 用了这样多时间。同样的，我们也可以用我刚才教的方式，就是我们所找到的 U 哦，我们所找到的 U 其实是在中间的，中间 U， 我们所找到的 V 也是在中间的。那么从这个 U 要
转变变成 B 啊，请问他经历的路段是多远呢？经历的路段有一个完整的路段，两个完整的，三个完整的，四个完整的路段，以及这个一半的路段，还有这个一半的路段。所以前半、后半再加中间的四个，也是加到来也是五个，五个加六。所以看你们，看大家比较适合、比较熟练用课本的方式，课本的方式是这种的，要减一个的，再来乘它的时间。或者是我的方式是把它看成中间，把它看成中间，这边是 U， 这边是 V， 从，然后每一个角落有一个中间线的，其实有一个中间线的，每一个角落都有一个中间线，从这里来到这里，经历一个路程，两个路程，三个路程，四个路程，五个路程，这样子，五个路程就用五个角落咯。这里我给大家展示看哦，为什么说我们必须把 U 跟 V 写在中间。如果这个是算蛮长的一个角落，对不对？你看到蛮长的一个角落，红点的跟蓝点的，红点的是比较顺畅的、啊。假设我们的行动方向是这边，阿拉格拉干是这边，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是越来越快的，有不就蛋的噻，有不就蛋，或者是哈拉朱、斯马金、Bur、丹巴，给这种模式啦。OK， 这个比较正常，这个就不反常了。为什么讲正常跟反常呢？因为我把五个剪成一小段，你看这里可以剪成几段呢？你看这里一个、两个的 day， 三个的 day， 四个的 day， 五个的 day， 所以五个的 day 我可以剪成一个小段，这边剪成一个小段，然后这边也是一个的 day， 两个的 day， 三个的 day， 四个的 day， 五个的 day， 我们再剪成一小段，这边也是五个的 day 剪成一小段。所以如果我要把它排成扎大的话呢，我至少有三条角落咯，我至少有这个 CM 啊，然后这里是起始点，起始点是短短的，然后中间这条是中间的，这条啊，这条是中间的，排在中间，然后这条呢，这个条状是后来的，我就排在后来。所以如果我们要找本主单的时候啊，记得我们的时间一定要用A 啊，等于 B 减 U 和 D 嘛，嘿，所以 V 就算出来 V，U 就算出来 U， 七呢只可以用三减一，这个 T 啊只可以用三减一再乘以每一个三减一就是比两个角落啦，真正它是这样子中间线咯 ，OK， 来这边一次，来这边两次，嘿，所以三减一就是二嘛，嘿，然后每一个里面有包含五个的 day， 一二三四五。所以三减一乘以五，再乘以 0.02， 所以如果要算不就蛋。但是现在要靠这个图给大家介绍的呢，是为什么它要写在中间？这个 U 啊，我们所计算到的 U 为什么要画在中间？这个所计算到的 V 为什么要画在中间？所谓的中间，你去看来这边，这边其实这边是一条线嘛，我有画出来。这边这个是最后一个格拉蛋，最后一个格拉蛋来。然后你看哦，它是越来越快的，所以它的距离，它的点跟点之间越来越远。你看这个是小距离，慢慢拉长了，更加长，然后更加长，度表最长在这边，慢慢拉长就讲它越来越快，对不对？然后呢，如果你这边算一，这边也算一，这边算二，这边算二，这个就是中间，对不对？这个就是它的中间，所以我把我算的那个 V 标在这边。定位在这边，我把它定位在这边呢，是因为这样子是比较能够真实的反映它当时的速度的。因为这里是还小，这里是巨大了，然后我们找到的是哈拉朱普拉大的嘛，刚才我已经告诉大家说，我们用这个距离除以这个时间，这个距离所相应的时间，用距离，我们用那个相应的距离除以相应的时间所得到的其实是普拉达拉出来，所以我们就把它标在中间，普拉达拉就标在中间。真正的这个蓝色的是假假的行动，这个才是真正的行动，因为它是越来越快的。怎么说假假的行动？假假的行动就是说我们不能随意的标记说我的 U 就是在每一个时候都是这样大，然后我的 V 就是在每一个时候就是这样子的 V，
不是这样的，因为你看它的形状啊，这个很奇怪的，这个五个这个六个点呢很平均，第二个路段的六个点又在很平均，第三个段的六个点又在很平均哦。它走动的时候不可能走了一下停一下，又在走很快啊，可能这边是走这样快，然后又走这样快，然后又走这样快，这样子，它不是这样的，它的加速是很顺畅，这样加速，这样慢慢加速，这样子，它不是说啊，加平均走，然后加速，然后加速这样子，不是这样的哦，所以这个是有点奇葩的，下面的还是有点奇葩，所以为什么我们不能把我们找到的 U 以为是哦，每一个时候都是 U。每一个时候都是 v， 这个范围里面每一个时候都是 v， 这个范围里面每一个时候都是 u， 所以我不鼓励这样子标记咯，我们要把它标记在中间，因为它可能这边是本棍子哦，那个 trolley 它可能是 u 等于零哦，然后这边才开始有它自己的马拉珠第一个路段，你可以看到我这边我标记 u1 跟 v1 对不对？给第一个路段它可能 u1 等于零呢，它停着的吗？然后你放手了，它才达到第一个路段的最快，达到第一个路段的最快速度，所以这个零再加最快，零再加最快，再除二，就是我们的这个第一个阶段、第一个路段的哈拉珠布拉带。然后哦，你看第二个路段，这个是第二个路段，这边到这边是第二个路段，这边也可能有它的早期的速度跟后来的速度。因为它正在顺顺利利的加速嘛，如果你想象哦，以前啊，我们时钟啊也有两种时钟啊，我用时钟来跟你比喻，有一种时钟它的秒针它的时针是很顺的走，你不会听到滴答滴答这样子的啊，这个就是这样子的情况。然后有另外一种时钟，它是每秒走一下滴答滴答滴答这样子，这个就是这样。但是实际上我们的时间真理的现象来讲啊，宇宙真理的现象，我们的时间根本不是说一秒一秒一秒这样子走的，我们的时间是顺畅的，所以同样的这个也是顺畅的，所以这个才比较真实。然后哦，它有一个起给这个第二段路程，给第二段路程它也是有一个起先的速度跟后来的速度，给第三段路程它也是有，这个是第三段路程，第三段路程它也是有起先的速度跟后来的速度，所以我靠这个距离找出 s 除以这个相应的时间，找出那个 v 啊，我这个 v 不能够随意的把它放在哦，我以为这边是 v 或者是这边是 v， 反而是你把它标记在中间，标记在中间就很恰当了。所以当我们把它标记在中间，我们要用这个 formula 的时候，那么这个 d 啊是到底多少大呢？记得这个 d 是 masa untuk berubah dari u menjadi v， 所以既然我把它定位在中间，我这个也把它定位在中间，那么你就可以看到，你就可以计算到这个是一个的 day， 两个的 day， 三个的 day， 四个、五个、六个、七个，还有这个半个，还有这个这边七个了嘛，八九，还有这个半个，这边也是半个，所以我们总的来讲呢，我们会扣掉后面的一半，扣掉前面的一半，前后扣一半呢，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们会减一，课本为什么会教我们要用某某一个 gradan 减一才来乘时间，或者是某某的 day， 中拉的 day 减一才来乘它时间，这个也就是课本为什么这样子教我们咯。 OK。那么大家可以尝试做这题来看哦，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也是啊，课本没有交代给我们一些老题汉来给我们练习关于这个扎达怎么去计算的扎达，对不对？那么大家就可以靠一些习题来锻炼一下。我们来看这个例子哦， liberty frequency jangka masa de dia la 50Hz， 移动到本扎达 object with the second 扎达 p 到底是不烂，所以大家可以尝试的去计算看。我们今天就学到这边，大家加油，拜拜。